跟着沈师兄每天打卡八段锦。2023年7月6日，健身气功八段锦，预备式：左脚开步，与肩同宽，屈膝下蹲，掌抱腹前，中正安舒，呼吸自然，心神宁静，意守丹田。两手托天理三焦，上托，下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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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上托，左右开弓四射雕，搭腕开弓，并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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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搭腕开弓，调理脾胃，虚丹举，上举，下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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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上举，五劳七伤往后瞧，起身后桥。
后桥，转正，起身，后桥，转正。身后桥，转正，起身后桥，转正，起身后桥，摇头摆尾去辛苦，上坡下岸，右倾左旋，摇头摆尾，左倾右旋，摇头摆尾，右倾左旋，摇头摆尾，左倾右旋，摇头摆尾，右倾左旋，摇头摆尾，左倾右旋，摇头摆尾，上举两手攀足固肾腰，上举下按，反穿摩运攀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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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上举攒拳怒目增气力，抱拳攒拳怒目抓握，回收攒拳怒目抓握，
回收，攒拳怒目，抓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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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背后七颠百病消，体肿颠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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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体肿收拾，两掌合于腹前，体态安详，周身放松，呼吸均匀，气沉丹田。太极沈师兄，健康养生更轻松。